兄弟们，好几天没更新视频了啊，主要是前段时间又中标了。我发现自从灌了以后啊，就特别容易中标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感觉？而且这个中标时间呢还比较长，一整的就全身特别难受啊。中标归中标啊，车还是得修的。今天修这台车呢，是一个底盘代号 F07的 GT。其实5系 GT 刚一上来的时候，这车卖的挺好的，只不过现在呢，这个车型认的比较少。改款以后变6系 GT，现在呢，宝马把 GT 系列的可能都要缩减了，都要停产了。从底盘的用料大家就能看出来啊，车绝对是好车。底盘呢，其实它就是短轴版的7系。车呢虽然是好车，但是开出去以后让人一看是个5系 GT， 大家以为就是国产的了。二一个啥呢？主要是价格还比较贵，花这价格买7系都够了。今天咱们这台车呢，主要是更换2个弯臂、1个直臂和1个拉杆球头。换臂的原因呢，是因为直臂的球头碎了有亮。弯臂的球头呢也碎了，球头呢是和臂一体的啊，不能单换，而套子呢是可以单换的。现在啊，这个换套子的风潮呢是特别高的，大家很多都说啊，看了吗？我给你换套子，我不给你换臂，怎么给你省钱了？兄弟们，就换套子这视频大家可以翻一下，4、5年前我都经常换了。但是兄弟们啊，我给大家的建议什么呢？如果臂的价格比较贵的，咱们有套子单独提供的，可以换套子。如果要是说臂的价格比较便宜，换套子真是没有必要。因为像一般的车型，套子换完可能没多长时间，球头又坏了，球头还单换不了，你还得换臂。你像宝马这车子啊，像这台车现在是30多万了，球头不行了。如果10多万公里胶套不行了，可以选择单换胶套。因为咱们这种车的话，它的球头使用寿命比较长。所以说兄弟们啊，有些时候省钱只是费钱的开始啊。整体上这个臂呢更换呢没有啥难度，特别简单，唯一要记得就是啊做应力释放。最后呢咱们做个定位，把这车底盘数据再看一眼，没问题，交车。